是要这样子。好，来，这两个呢你会比吧？这两个谁比较快？为什么？时间少，对，它比较快。好，它比较快。那这两个比嘞？为什么它乙比较快？它跑得比较远啦，所以它比较快啊。所以三个一起比，那谁最快？甲，因为甲有两个特征啊，什么特征？时间少，距离远。对，时间是他们里面最少的，而且呢，距离也是他们里面最远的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所以甲是最快的。可是你每次，如果你每次都要比时间，要比距离，太慢了，所以就发明出一个东西叫做速度啊。速度其实就是做什么事情？就是限制时间。速度这个意思就是限制时间，所以来看咯，来我们来算速度哦。20除以5，好，20公里除以5小时，每小时可以走多少？每小时可以走4，每小时可以走4公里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那它也要限制时间啊，所以20公里。好，10小时走的，所以呢，每小时相当于是走2就好了。每小时走2公里，会不会了？不是10分之公里，会不会了？每小时走2公里，每小时走2公里，会不会了？那它呢，也是一样，把走出来的分几个小时，10个小时，所以每个小时走1公里。所以你会发现啦，当我算速度的用意就是在于要限制时间，所以这个东西已经变成是每小时的了。你除5小时就是每小时，除10小时就是每小时，懂不懂？除10小时也是每小时，所以速度就是限制时间，会不会了？懂不懂了？限制时间去跑，然后来比快慢，那个就叫速度。懂不懂了？所以速度就是速度要用来比快慢，对不对？那比快慢之前要先做一件事啊，就是限制时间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啊？这三个一起限制什么东西？每小时，听得懂了？所以它也限制每小时，我也每小时，它也每小时，所以这花多少时间去走的？多少小时走的？多少小时走的？花多少小时？1小时，这个呢？会不会了？那都是1小时的时候，那直接比啦，因为它走最远，所以它是最快的。所以速度就是什么意思？限制时间去跑，然后比快慢，懂不懂了？所以速度就是限制时间，速度就是限制时间。那限制时间之后呢，就可以比出来谁快谁慢，会不会了？所以记起来，速度就是限制时间啊，限制好之后就可以比快慢。会不会了？会哦，所以就是限制时间比快慢，限制时间，懂了吗？懂哈啊，所以现在麻烦来了，来注意看了，你数字你会算啊，20除以5你会啊，可是单位嘞？所以单位很麻烦，因为单位你要告诉人家你限制什么时间啊，结果怎么样，所以它会有2个单位一起出现，听得懂了？懂不懂啦？那我问你，来看这边1除以3等于多少？1/3，除的后面当分母，除的后面当分母。那我问你了，那现在公里除以什么？小时，所以小时也要放分母，听得懂吗？所以记起来，速度的单位下面都是限制的时间，那上面呢都是走多长一段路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所以下面是时间，上面是距离，下面是时间，上面是一个长度，懂不懂？懂不懂啊？所以上面有可能出现公里，也有可能出现公尺，有可能出现公分，所以上面有可能公里、公尺、公分，公里、公尺、公分。下面呢？每小时、每分钟、每秒，所以每小时、每分钟、每秒，会不会了？确定会了，确定。那你翻开课本，我们一起来找速度是谁？你翻开第4页。好，我们把速度圈起来好不好？然后呢，然后你再写一个数，好，这个数，好，速度我们用一个数代替好了。来，第4页的第1题，哪一个是指速度？
720，所以你把前面那个圈起来，分数720公尺整个圈起来。不是啦，题目啦，我现在教你看题目啦。分数720公尺圈起来。好，速度就是限制时间，那限制分每分钟叫分数，分数720公尺圈起来。再来第二题，题目哪里是指速度？对，分数300公尺圈起来，写上一个数。第三题呢？时速5公里圈起来，这是速度。再来第5题，每秒走2公尺，每秒就是限制时间啦，懂不懂？所以圈起来，每秒走2公尺圈起来，就是速度。第二题呢？秒速340公尺圈起来，对，好，限制每秒的速度。好，340公尺圈起来，秒速340公尺。第三题呢？对，圈起来，时速108公里。哦，你会找速度了。再来，第6页，第一题没有，第二题有。对，圈起来，时速60公里。好，限制每小时走60公里。再来，第7页有没有哈？第一题没有，第二题呢？没有，第三题呢？没有，翻。有，对，分数20公里。好，你看得比我仔细。好，改天带你一起看咩？第几？哦，分数16公里也有，对，后面分数16公里。那哪是啊？那哪有限制每小时每分钟的？再来，第8页。哪里？那叫骑了10公里，那个10公里哪是限制每小时，哪有限制时间啊？第8页啊，你念念看嘛，用什么？20公里的什么时速嘛，圈起来，20公里的时速，这个才是速度。后面还有15公里的什么时速，圈起来，这个也是速度。好，下面那题没有。来第9有，每分40公尺。好，看到每分钟啊，还是什么数的。好，再来后面还有一个每分160公尺。好，有限制时间，这个都是速度。第二题，对，圈起来，还有时速30公里，对。好，翻第10页，第一题有每小时12公里，圈起来。好，有限制时间。后面还有步行每小时4公里，圈起来，这也是速度。下面也有每小时可以走2公里，下山每小时可以走3公里，这两个都是速度，圈起来。每小时可以走，可行2公里，圈起来。每小时可行3公里，圈起来。好，你要把限制的时间圈起来哦。你要把它走多远也圈起来哦。两个在一起才叫什么？速度，懂不懂？懂不懂啦？因为速度就是在做什么事情？限制时间，所以速度很简单，就是限制时间啦。你没有限制时间，你跑你的，我跑我的，怎么比呀？你听得懂吗？懂不懂？懂不懂？一定要限制时间，懂不懂？懂吼？你们学校赛跑是限制什么？距离。你们学校赛跑是限制距离。看看谁最快冲过去，花时间最少，懂不懂？最快啦，世界的200公尺最快好像是10.8秒，100公尺所以那个马拉松是因为那个雅典他们以前的那个什么奥运，他们奥运为什么？你看奥运最刺激的就是在比那个100米赛跑所以100米赛跑最快的人被称为当做最接近神的人，最接近神，希腊神话里面最接近神的人所以100米赛跑那个奥运是最重视的所以那个只要能破纪录，以前最高纪录好像是10.8秒。对，10.8秒，那很快10.8秒100公尺那多快啊！对啊，你那个跑车有没有？跑车你5秒就可以时速到100那多快啊！你看它每秒，你看哦，我算一下，每秒100公尺，对不对？它几秒
10.8秒，对不对？10.8秒，所以我们算10秒好不好？这表示它1秒可以跑10公尺。那我们来换算成时速哦，看它会不会比汽车快。然后呢，1秒再变成分，1秒跑的再变成1分跑的，所以乘60，所以表示1分钟可以跑600公尺。然后再来算距离哦，所以变1小时哦，1小时乘以60，所以变3600公尺。所以换公里呢，再除1000，所以是每小时36公里，时速36公里，那很快可以弄西郎对啊，那很快。豹也豹更快，可是豹它不能跑过头，它只能追100公尺。对所以你只要100公尺内跑得比它快，你就可以躲过一劫，要不然你就会被它咬死。因为它跑太久的话，它身体会热衰竭，就是人家讲的，它里面的那个什么，里面的肌肉会溶解，热衰竭，然后溶解之后，它心脏也缩起，就像摩托车你叮后来缩起，让所有人这样，有没有？真的啊，他会在那里躺在那边一直抽搐，头骨白沫，真的啦。对，所以他比的就是瞬间爆发力啊，对啊。再来，所以记起来，速度就是要限制时间，会不会？那限制时间，你也要展现你的成果啊，多少跑多远，懂不懂？所以有2个单位哦，记起来，速度一定要有限制时间，那又要告诉你跑多少，懂不懂？所以它有几个单位？2个结合，懂不懂啦？懂吼？好，再来看第11页。每小时12公里，对，圈起来。8公里，对，好，这是速度。好，再来下面那一题。12公里，整个圈起来。对，每小时跑20公里，圈起来，都有限制时间。好，再来第12页，没有，下面那一题也没有，所以现在懂速度了吗？懂吼？好。所以记起来，速度要比2个，就是比距离跟时间。可是太麻烦了，我们就发明东西叫做速度。速度就是要做什么事情？限制时间，听得懂？限制时间也可以更容易比快慢，懂不懂？我再讲一次，你要比快慢要比2个东西，要比什么？时间跟距离，会不会了？可是这样子比太麻烦了，所以我们呢就发明一个东西叫做速度。速度呢就变成是要限制时间，会不会了？会哈。所以限制小时叫什么？叫时速。那限制分钟叫什么？分数。那限制秒钟呢？秒数。对，好。那限制完时间，你就去大家就比那个跑的公里啊，几公里我几公里他几公里，懂不懂？所以再来就是要比长度，懂不懂？所以记起来，时速有10分之公里，也有可能是10分之公尺，也有可能是10分之公分。好，再来分数呢？公里、分分之公尺、公分。秒数也是一样，秒分之秒分之公分。好，再来，那这一共有9种，那我请问你了，那换来换去你会不会？确定会哈？会不会啦？每小时跑，我问你了，每小时如果跑2公里好了，我1小时跑2公里哈，我花1小时跑2公里哦，那2公里呢？换句话说，我1小时就跑几公尺？对呀，所以你们会发现，或只是长度再换来换去是跟以前一样，是不是跟以前一模一样？直接乘1000，那公尺换公分呢？对换回来嘞？然后呢？熟不熟？熟在哪里？以前这个有没有写过？公里、公尺、公分、公里。好，再来，这里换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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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还记不记得？这里换过来乘这里，这里乘1000又乘100，这里乘以10，还记不记得？以前写过吼。好，再来
再来限制时间呢？限制时间我叫你用笔的，这个这么短这么少叫什么？嘿，每秒跑的嘛，所以时间很少，我只有跑一点点啊，每秒跑的。再来这是，嘿，1分钟跑的，这个是时数，这个分数。啊，你比完之后就知道要乘还是要除咯，听得懂？所以秒数变分数，乘60，这里好，1秒跑的变1分钟，那你就要继续跑，会不会啦？跑60个1秒啦，会不会啦？会不会？那你知道1分钟了，那你连续跑60分钟就是跑1小时，所以一样什么？乘60，会不会了？啊，当你知道1小时跑的呢，那找1分钟跑的会不会？除60，对，再来，那1分钟跑的知道之后，你要找一秒跑的呢？对，再分60份除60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？会，啊，会的时候来，我不讲，你比给我看，这个叫分数、时数、秒数、分数、时数、秒数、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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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数、秒数。会不会了？会了哈，好，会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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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这里你都没问题，这里你都没问题，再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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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，请问你了，2乘3，3呢？6乘2，6除3，哎，有没有发现数字都一样？那再来嘞，怎么办？可不可以在一起？可以啊，怎么在一起？谁放上面？6，哎，下面嘞？2跟3随便你都可以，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算下来6除2等于6除以3等于，哎，都有啦，所以下来都是除，有没有？6除以3等于2，6除以2等于3，所以算下来，从上面往下算都是用除的，懂不懂？那算上去呢？3乘以2，2乘以3，啊，所以上去都是乘，会不会了？会了哈，所以我就把这4个式子浓缩变成一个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所以三角形的目的知不知道为什么？要把乘除结合在一起，会不会了？三角形就是把乘跟除的方法结合在一起啊，会不会了？会了哈，好 ，OK。来翻开课本，第2页，课本的第2页，等我哦。好，来看了，来，好，有没有看到是速度了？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一个数？那表示这个叫速度，这整个叫速度，表示它已经限制时间了啦。限制什么？1秒了啦，限制每秒，限制1秒，懂不懂？那1秒是跑多少？那1秒跑5公尺，1秒才5公尺哦。好，1秒，好，我从这里开始，好，我开始哦，鸣枪起跑，好，1秒停到这里，所以几公尺？5公尺，1秒，会不会了？那请问你要变成分数嘞？限制1分钟嘞？如果限制1分钟呢？你是要继续跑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做什么事情？乘60，会不会了？所以5乘60等于300。来，再来。啊，你已经知道1分钟跑这么多了，那1小时嘞？再跑嘛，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你要对跑60分钟，会不会了？就是1小时，懂不懂？哎，还没有完啊！那你乘完之后很带18000 3个0哎，可是人家问的是什么？啊，你刚刚累积的是什么？公尺哎，所以你要怎么办？你还要除以1000换公里，懂不懂？啊，所以除1000就到这里，所以等于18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写上。箭头要画哦，有画吗？有哈。
来，再来下面那一题，来看了，这是花多少时间跑？花1秒跑多少？1秒8公尺，这个秒，这个数就是限制时间啊！你要看它前面限制什么？1秒，所以前面写个秒就是1秒或是每秒，懂不懂？啊，所以1秒多少？8公尺。啊，现在这里嘞，1分。啊，你这里是1秒，这里是1分钟，这里是1秒，这里是1分钟。那1分钟是累积几秒？连续跑60秒，所以你要乘60，所以等于对。那再请问你了，那1分钟知道了，1小时嘞？乘60。好，等我啦，乘60等于2个0，对不对？68、48、64加4、288，还要除1000，所以呢等于28.8，写上。箭头的话，有哈。好，再问你，来下一题，来，1秒知道了，1秒知道了啊，乘60，所以等于720，然后嘞，干嘛除1000？换公里的讲法，懂不懂？啊，所以乘1000等于2个0啊，2个0啊，62，进1 67， 42加1 43啊，所以除1000， 43.2，写上。好了吗？好，听得懂就直接抄上去就好了。听得懂就抄上去就好了。好，麻烦的是这些地方，麻烦的是我刚擦掉的这些，你会不会？来这里。为什么要除1000？公尺换公里，懂不懂了？那为什么要乘60？因为他要，刚刚才跑1秒，我现在要跑1分钟，我要继续跑，就这么简单，继续跑。为什么要乘60？对，就这么简单嘛。会不会了？跑60个1秒不就1分钟了？会不会了？啊，这里为什么要乘60？就继续跑嘛，想那么多，这里要继续跑，这里要继续跑啊！你这里才跑1分钟你这里才跑1分钟那你是要继续跑下1分钟、第2分钟、第3分钟，一直到第60分钟，懂不懂？所以这里为什么乘60？这里为什么要乘60？这里为什么要乘60？这里嘞，这里嘞，会不会了？会了哈。好，下面等我。又要抄题目，好烦哦。就会生好不好？时速，懒了啊！时速72公里。下一个是什么？分数。再来秒数。来不及了。这个是什么？多少？108，对不对？下一个呢？分数，公尺，对不对？再来嘞，秒数公尺。好，下一个也是先导，对不对？时速、分数、秒数，18什么？公里哈，18公里。这里公尺，这里公尺。来看题目，一起来。这个是什么？限制多久？跑多久？这里限制跑1分钟，这里跑1秒，这里限制跑限制。你怎么知道有限制？
因为速度就是限制时间啦，速度就是限制时间啦，大家限制时间之后来比快慢啦。所以这里有一个速度的速，有没有？所以只要看到你在笑什么，这里有速度的速，这里有速度的速，所以有速，有速就是什么？限制时间啦，懂不懂？啊，这里是大家限制跑多久？1小时，这个呢？这个呢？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限制跑1小时，跑多少？啊，72公里，换句话说就是多少公尺？72公里跟72000公尺谁比较远？是一样的。你一张1000块跟我1000枚1块钱，谁比较有钱？一样，只是你是钞票，我是硬币，可是钱是一样多的，懂不懂？懂哈？啊，所以公里换公尺只是换讲法而已，懂不懂？钞票换硬币一样多钱啦，会不会了？所以乘1000变72。对，你要公里换公尺要乘1000嘛，是72000了，对不对？可是还没完啊。你这里是限制跑1小时，太久了，我这里只有跑1分，所以你要从1小时里面去找其中的1分钟，所以你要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请放着除以60。那我问你要先除60还是先乘1000？因为你乘变大之后再去除，就不会有小数问题了啦。如果你是72先去除60，是不是会有小数点？懂意思吗？所以先乘再除，所以乘1000等于这么多，对不对？来除以60。啊，所以开始除72去除1200，会不会了？不要写啦，再来。那你知道1分钟跑之后，那会不会找其中的1秒？啊，其中我问你1分钟是累积几秒？哎，1分钟是累积60秒的啊。啊，所以其中的1秒你要怎样啊？到底会不会啦？我已经讲一大堆，没办法再重新讲了啦。所以呢，怎么办？分60份，每一份叫1秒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好，所以等于乱讲，奇怪，你们简单的除法都不会除，啊，你讲出来不会自己乘一下200，你乘起来3个0，这里才2个0而已，验算都知道错，好了吗？好了哈，再来，待会再写。来，先跟我讲方法。为什么要乘1000？啊，大小有变吗？大小有变吗？没有啊，只是钞票换硬币啊，懂不懂？所以乘1000没有，还没有变哦，还没有变，还在怎么办才是限制1分钟的？好，再除以60，所以来乘60，乘1000。108加3个0，来除60，注意看我怎么除，当分母啊，不要用直式除法，用约分除法，用约分的除法，所以除以6等于1，除以6等于1，还有4，48，68，48啊，00没有除到，所以还是00，所以答案等于，对，用约分的除，约分除法，会后再来，还没有完，再来，那现在跑1秒嘞，除以60，所以1800除以60，看我怎么除。约分除以10，再除以6等于1，除以6等于30，所以算出来了，会不会了？来，下面那一题，来，好，为什么乘1000？公里换公尺，还是一样远，没有变。再来呢，除60，找1小时里面的其中的1分钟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呢，等于18，3个0，然后呢，上下除以10，约分，再去除300，好，再来嘞，除以60，所以等于5，收工，写上。先画箭头，写方法。先画箭头，自己写方法。速度是什么？哎，对，就是限制时间。会哦，速度就是限制时间。那限制每小时叫每分钟、每秒钟。那分数变秒数，秒数变分数，分数变时数，时数变分数，分数变秒数，秒数变分数，分数变时数，时数再来时数变成秒数嘞。
对嘛，就除60，再除60啊，会不会？那秒数变时数嘞？对，你不要直接讲3600，你们学校老师都讲3600哦，你不要直接用3600，你这样会乘错，你要分2步，乘60再乘60，懂不懂？懂哈？所以来，那秒数变分数，变时数，讲错了，分数变秒数，分数变时数，分数变秒数，分数变秒数，分数变秒数，秒数变分数，分数变时数，时数变分数变秒数，分数变时数，秒数变分数，分数变秒数，秒数变分数，分数变时数，分数变秒数，分数变时数，会不会了？你根本不是看我嘴巴念，你是看我的手在比来比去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哈，啊你自己会不会比？会哈，好，再来，待会再继续讲，来看这2个，来这2个，限制时间有一样吗？我跟你讲，我保证你们班上有那种很懒的，他会怎么看？然后他只看这个，他会催眠自己，哦，旁边我看不到这2个东西，我看不到，我只看到这2个数字，所以那边大。哦，下一题好简单，2020这边大，你相不相信？所以呢，注意听，你要先做一件事情啊，他们限制的时间有一样吗？没有啊，所以不能比，懂不懂？所以你要让他们时间限制一样。那我问你了，是改这边还是改这边？改这边的举手。厉害，4个人，有5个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 7个人。改这边的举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为什么你们要改这边？这边是不是跑1分钟？度就是限制时间嘛，限制时间跑1分钟，这里是限制跑1小时。那你要变成跟那边一样，你就要变成是限制1分钟啊。那你跑太久啦，你连续跑太多个啦，你连续跑60个1小时了，懂不懂？所以1分钟你就要把它怎样？这边要除60哦，那边呢？我问你除跟乘，你觉得哪个比较好算？乘，因为你除的时候，有时候就除出小数跟分数就麻烦了，所以应该要改哪边才对？这边才对，会不会了？所以我现在要变什么？对，时数是要继续跑，所以要乘60，会不会了？那乘完60之后呢？你是公尺，我也是公尺嘛，会不会了？所以不用换，懂不懂？懂哈？所以这乘完60等于，好大，6乘15 90，还有几零没乘？3个，所以等于这么多，所以一定是这边。其实这题不用算呢，因为我花1秒，数就是限制时间，这边是花1分钟，这里是花1小时，我光1分钟就跑1500了，你1小时才跑，我1分钟就1500，你1小时才90，那看都看得出来谁快。这边花的时间比较少，懂不懂？可是他跑的是比较远，他是不是时间少，而且距离远，所以一看就知道他比较快了，连算都不用算，懂不懂？也可以算啦，乘60就你也1小时，我也1小时，我没有比你大，所以这边是9万，这边是，所以这边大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如果不换呢？这题可以不用算，为什么？对，它时间少，距离远，它比较快。下一题呢？因为它时间少，所以它比较快。它时间花的少，不行啊！你时间少要距离远才叫快啊！所以来你要哪边？对，来跑1分钟，乘60变什么？变1分钟跑的，所以等于1200，还没有完。乘60变成1小时跑的，所以等于72000，会不会了？所以1比嘞，是这边大了，会不会了？会吼。好，课本翻开，第2页，范例2题，写上。
所以乘60除60到底会不会啦？会吼。要看清楚到底是继续跑还是跑过头了，懂不懂？可以擦了吗？可以哈。好，课本收起来，全部东西都收起来。好，给你们猜，我想问谁？不是，对，吴一宪。好，我问你，换哪一边？换哪一边？换左边右边？右边。还没有完，我要问到你倒。为什么我要问你为什么要换这边，不换那边？那你乘比较简单，好，你有在认真。所以乘60变什么？还没有完，乘60变什么？啊？没有，我只问你乘完60变什么？对，变实数。哎，好，你快平安了哦。好，暗时还可以去搞妈祖婆拜拜一下。快平安了，快平安了。所以等于6乘12 7，2个0搬下来，所以等于结果呢？一样。会号，来下一题，你换哪边？右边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是乘比较好算。对，乘比较好算，所以乘多少？乘60变什么？实数多少？好，算出来1800，这样而已吗？哦，这里1800，这里2，所以这1800那里2这边大，错，因为这边是公里，这边是公尺啊，所以还没有一样，所以这里还要除1000，所以等于8公里。那所以呢？所以是这边比较大，来写上。